嗨，我是老板。越来越多人不婚欸，那如果真的没结婚会怎样吗？不会。这么多人开始不婚或者是很晚婚，婚呢其实也有可能会离婚也未必可以就真的一辈子啊。如果不结婚到底会怎样呢？如果喜欢影片欢迎订阅我频道，也可以追我的 IG 哦。那我们今天来讨论一下有几个点。第一个是没结婚好像不符合社会期待，因为大部分现在社会还是会觉得好像到一个年龄好像该结婚，如果你不是已婚的身份好像还是会被觉得怎么没结婚那种感觉。也许越年轻的族群越觉得没差吧，可是也有可能你们还没出社会。你出社会之后你会发现社会氛围跟你校园氛围真的不太一样。因为校园毕竟不能代表整个社会哦。你出社会之后你会接触到大你10岁、20岁、30岁的人的时候，你会发现哦，社会不是只有我们这个年龄层在掌控的，你就会感受到怎么有些人想的跟你不一样。例如我们可能会被父母一直念，怎么还不结婚啊，女生30岁还不嫁人哦，很常被念啊。然后男生可能是快40或35会被念，出了职场也有可能被职场的人觉得他怎么没结婚生小孩，他几岁了怎么没结婚，职场也会有这种耳语哦。搞不好面试就问你了，欸啊你几岁对不对，欸还没结婚哦，很常欸，对不 对, 對，你就会质疑奇怪你这个年龄没有要结婚吗那种感觉。社交圈也有可能有，就算你有男朋友也被说啊你跟男朋友没有打算要结婚哦，或是过年的时候阿姨那些婶婶叔叔都会问欸，对不对？我们的社会氛围其实是好像没结婚不正常的样子。对，所以很多人其实会迫于这样的压力而觉得好像不能不结婚，因为一直被问就会觉得自己是不是这样，自己怪怪的，自己好像不太对，就会开始想要符合别人的期待跟社会对你的期待的时候，你有可能就会开始规划那我是不是该找个人结婚。这就是社会氛围的可怕，因为它不是影响你一天，它是影响你很多年，慢慢的你就变得要想要符合这个期待了。我有一个朋友是她跟她男朋友确实没有结婚，可人家交往很久，然后他们就当作自己是结婚一样，想要这样一辈子到老，只是我们就是没有要去登记。她说他们只要交新的朋友或是到新的职场，真的是不断被质疑你这样不行，女生没有保障，就一直被这样讲欸。可是她就觉得我们明明就是有共识讨论完的，为什么你们每个人都觉得我好像是被骗一样，你男友是渣吗，你被他骗了她就觉得好烦哦，这明明是我们的共识，为什么每个人都觉得我好像是受害者。所以不结婚可能你要承担的会有这种事情，社会可能一辈子都不断的在对你有一些别的眼光在，那你可能要不断的解释或者是最后疲于解释，可能会有这个过程的哦。第二个担忧是什么？就是会怕经济上无法一个人负担，也许女性会比较多有这种担忧，会觉得我好像没有办法自己一个人养自己一辈子，我怕我老了没力气工作没钱养自己那你老公不会老吗？你老公也会老也会没力气啊，你在想什么？还是你是觉得你是跟小鲜肉结婚是不是？对，你40他20我发现很多女生是会很怕以后要一个人面对所有的开销，感觉自己没那个能力啦，所以会觉得好像还是要跟人家结婚好像比较有个靠山这样子。我是觉得说我好像把未来的开销全部除以二，觉得啊便宜很多生活成本，所以就是很简单的数学题，如果我要一个人面对这个我可能扛不起，可是如果除以二我们可能还 OK。 对，所以不婚的人你就要去想你能不能一个人自己养自己一辈子，没有人跟你 share。你在犹豫要不要结婚的人可以想一下这个东西，因为这个比较现实。好，那大家也可以想一下，不论男女哦，如果你暂时失业的时候，通常这样跑回家父母会养吗？对。那如果父母已经走了嘞？对，谁养我？这个时候又没有老公，没有人可以跟你 share 的时候怎么办？怎么解决？你要有紧急预备金嘛，所以你要存够钱了，有底气了，你才能确定就算我暂时失业也不会活不下去，而不用立即需要靠伴侣，而且伴侣未必有办法给你靠欸。你突然失业的时候他能负担你们全部吗？是不是很难说？没想过然后再来是如果自己万一发生什么意外不能工作，或会停止收入一阵子半年一年的，这个时候没有父母靠的话就要靠伴侣，那自己怎么办？就是我刚刚讲的紧急预备金。你会觉得可能我不会失业我们公司很稳，那你要想到你自己有可能发生什么意外或是什么疾病你不得不停止工作的时候怎么办？不要只觉得说不会被开除就没差哦。再来就是我刚刚讲到的，如果是父母离开后，如果父母也没有留什么给你，你要自己负担一切的话，你是有能力的吗？再来是你退休的时候你没有收入咯，除非你是有月退俸的人，或是你有一笔很大的退休金的人。如果你没有，你只要一不工作就没有收入的人，那你有一天一定会退休，你的退休后的日子靠什么过活？这些把它想透了再来决定自己要不要结婚。可是就算结婚了这些问题还是在，因为他也未必能负担你，或未必愿意负担你。结婚还不负担吗？咦，结婚就要负担吗？那干嘛结婚？你结婚是要找一个安全网吗？所以这要想透。对，如果男生觉得你嫁给我就只是因为你这样的时候我能负担你，这好像也不是嫁给爱，是嫁给一个保险吗？那你就去保险就好，你嫁给保险干嘛？
是不是？是因为爱才才要负担你，因为他爱我了。是，就照理说，我们是因爱而结合。然后我真的紧急的时候，真的遇到什么的时候，你会负担我。同样的，你遇到什么时候，我也会负担你。对啊，这才是一个互相扶持的夫妻关系。好啊，这样子就是合理的。不能单方面觉得不是要找一个长期饭票而嫁给他。对对，只是我们都因为爱，愿意暂时的扶持对方。好，第三个大家最常问到的，会孤独终老吗？听起来很可怕。没结婚也没生小孩，晚年会不会都一个人很可怜？会不会很孤单？会，很 lonely， 尤其是那种大节日的时候。大节日的时候都要自己一个人过。如果父母离开，又没伴侣，也没生小孩，你的大节日都会自己一个人过。过年、端午节，有伴侣你就能确定不用自己一个人过。哎，有人会陪我吧？确定？我都没有觉得结婚一定能解决这些事哦。对啊，跟谁过？好，第一个是你们感情好不好，这是你没有办法预知的。你没有听过有人在婚姻里面更寂寞吗？就婚内失恋啊。哇，他有伴侣有结婚，可他们的心也没在一起，他们也没真的在一起，他就是维持一个婚姻的空壳而已，这是有可能发生的。我们当然都希望幸福美满，可是如果不是呢？然后你是有婚姻的哦，但你还是一个人哦。他跟别人过，你自己去酒吧好了。就算有结婚，他如果生病呢，如果遇到什么事情，甚至他先走了，你未必结婚就不会遇到需要一个人。这也是我要提醒大家的，不是结婚你就能面对你不孤单，他有可能比你先走，他有可能遇到意外，这些东西不是结婚就能防止的。那晚年会不会都一个人很可怜？就算你有生小孩，你小孩一定会跟你在一起吗？不会。所以啊，小孩不会解决这件事。所以其实都是因为这些的问题源头不在这，可是人们都误解了源头是这，所以拼命的追寻这个，才发现哎，生了小孩，小孩也还是没在你身边。然后你觉得要养儿防老，发现养儿也防不了老，还要养老防儿，就是都跟你想的不一样。对。然后你觉得晚年会不会就不孤单？哎，小孩出国念书，根本也没在你旁边。所以为什么很多的父母会在四五十岁的时候才要疯狂的抓住你们，不让你们搬出去住？因为他当初生小孩就是为了这个。你们都会抱怨为什么父母不让你们去住外面，或者是甚至要你结婚了也要常常回去看他，好像很怕你离开。可是你自己在想你自己的婚姻议题的时候，却觉得我要生小孩，不然以后晚年会很孤单一个人。你跟你父母差在哪？一样哎、欸。可是你却埋怨着你父母不让你搬出来住，那你以后不也是这种父母？真的耶。所以题目跟答案根本就不同题，对吧？对。所以不要有无谓的担忧，因为生小孩不会解决这件事。所以不要因为怕孤单生小孩，也不要为了怕孤单结婚，因为他也未必跟你多好，你只是拥有那个壳，未必有里面。但我们可以去努力，可是他不是这题的解答。我觉得晚年不孤单不是靠结婚。是靠你有没有社交圈。像我看到很多六七十岁的朋友，他们是有时候是一对一对的在一起，因为真的没有人可以只跟自己的伴侣在一起那么久，多么热情，多么有话讲。有时候真的还是需要多靠出去跟其他的朋友互动跟交流，或同年龄层的朋友。所以你们不能只有彼此，这才是解题的方式。你们要多交朋友。对，你们除了有对方，也要有其他的朋友，不要活得只剩下伴侣一个人，也不要因为伴侣的离开，活得只剩下小孩一个人。没有人可以承担你对孤单的这个需求。第四个，老了如果生病，我一个人怎么办呢？对啊，这会担心哎、欸。还是一样的问题，你老了生病，你的伴侣一定愿意照顾你吗？不一定。你的小孩有一定要照顾你吗？没有。那他如果要出国念书，你要叫他不准去，你应该照顾我。狠不下心，狠不下心阻挡他的前途。你成为更好的父母。我去住养老院。我确实，如果是我自己，也是这样想的啦。我不会因为我的病痛或任何事情耽误小孩的飞翔，我会自己想办法解决，或真的去住很多老人村啊、老人的规划或是什么，让别人来照顾我，让我自己赚的钱来照顾我，而不是要毁掉你的前程来照顾我。你还有大好的人生，你不该被我卡住，这不是我生小孩的意义。对，你眼眶泛泪是什么？有点哭了。哎呦，我们好像上次讲到那个伴侣，你也是这样。对啊，我们讲到晚年的话题了。可是各位青春少女们、少男们可能无感。对对，可能会觉得哎，还那么久。我没有说伴侣小孩一定不会照顾你，我是说你不能认为他一定会照顾你，因为可能他也没办法照顾，可能他自己也没办法。他的工作、他的收入或他的身体状况，有可能他没办法，或者是他就真的跟你感情不好，不会照顾你。这是我们要预先思考到的。那我们要做好的准备就是，如果被迫或者是发生什么事，真的一个人要面对这些的时候，要不要趁年轻还有选择权的时候先把它拼起来？例如我们可以借由保险，借由我们的存款，借由我们的可能什么合约。例如我们有查到是，如果你真的发生什么事情或有什么疾病，你的意向书，那医院可以依照这个意识清醒时候所签的这个意愿来协助你嘛？对，好，所以
其实还是有一些方式可以协助自己的。那我建议大家趁年轻意识清楚的时候，先把它储存起来放啊，先帮自己决定。对，然后我们也有查到，就算是你真的没结婚没小孩，你完全没有任何亲属，你也是可以托付给一个你信任的人，也许是你很好很好很多年的老友，你也可以把这个意向书是托付给他，这是可以的。所以你并不会真的一个人，绝对有解决的方式的。好，但我们这集不是在叫大家不要结婚不要生小孩哦，是告诉你这不是解决问题的方式。而且我要提醒的是，就算你有结婚，你最终还是有可能一个人，因为你们不会一起走啊。有可能有时候老公先走的时候，你还要自己在世界上活十年哦，好久、哦、这个十年你不一定有生小孩，或者小孩不一定有在你身边，他可能去了别的县市甚至别的国家，你还是有可能需要一个人生活的，即便你有结婚生小孩。我只是在告诉大家这个观念，不要预设立场啊，我有结婚生小孩就不用怕了。所以还是要做好可以一个人生活的准备，我觉得无论心理或经济，好，那可以多做的一些相关措施，趁我们有能力的时候去把它做起来哦。所以我们破解的一个迷思是，养儿不能防老，有伴侣也不能防老，防老只能靠自己。哎，这怎么好像行政院宣传文？大家都想要自己有人照顾，你有没有想过是你要照顾他？如果是他长期的病痛或意外，变成你要长期的照顾他呢？你的经济能力有办法照顾你们两个吗？你能 handle 他吗？那你不是一下子就陷入愁云惨雾了？所以无论有没有伴侣，都要多赚一点钱。真的，因为刚刚小编说，哎、欸，好像发现要多赚一点钱，你现在才知道。如果两个人都有更健全的经济，我们都有能力照顾自己，还能照顾对方，那两个都要好好赚钱。对，都不要想说谁要依靠谁，因为对方不一定被你靠得住啊。如果时间拖长了，他也有可能垮掉了。嗯、那我们都不想要让我们爱的人这么辛苦。嗯，两个人都很经济独立，我们结合起来，大家都比较不费力。哦、好有意义，好吧？希望这期有帮助到大家，我觉得还蛮实际的。所以，不论你想结婚或不想结婚，都把它想透会比较好哦。如果喜欢我的影片，欢迎订阅我的频道，也可以追我的 IG 哦。